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呆萌财频道，也就是呆萌的 Time。这里是您的投资小茶馆，喝上一杯黄金茶，呆萌躺平，一起慢慢变富。我们的频道主打经典的 ETF 组合投资，简单到可以长期抱着不动，像懒懒的小猫咪一样，也能变成财富小富翁哦。今天我们这一期呢，就来聊一聊可以呆萌躺平的秘密。大家肯定都知道巴菲特吧，就是那个投资界的老爷爷，他简直像个财富的魔法师。他总是说投资眼光要长远，挑好公司，还要躲开市场的小风小浪。他的秘诀是研究透透的，找到便宜又棒棒的公司，然后买下来捂着不动，就像囤了个宝藏，等着它慢慢发光。不过呢，对于我们这些普通小白，学巴菲特挑股票有点像考魔法学校，太难了，需要超多的时间和精力。呆萌财的小伙伴们可不想这么累，对不对？那么巴菲特的呆萌建议都有哪些呢？不要慌，巴菲特爷爷早就给我们指了一条躺平致富路。他说，与其自己抓破头选股票，不如抱紧低成本的指数基金，尤其是标普500指数基金，简单又靠谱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他相信普通人很难一直跑赢市场，但我们可以搭上美国经济的大船，躺着数钱。下面呢，我们就来看一下他的呆萌金句。Number 1，小白别逞强，指数最省心。巴菲特在2014年写信说，大多数人，包括大神和小白，最后都会发现低成本指数基金是最好的选择。别老想着打败市场，躺平也能赢。他的意思是，挑股票需要超级厉害的魔法，而我们没有这个功夫。指数基金就像个自动赚钱机，省心又给力。Number 2，标普500躺平也能富。2016年他又说，我建议大家买个便宜的标普500指数基金，然后什么也别管，美国经济会一直长大，标普500就是你的财富小火箭。呆萌才觉得，这不就是喝着茶看着钱包鼓起来的节奏吗？ Number 3，我和对冲基金比躺赢。巴菲特还玩了个大游戏。2007年，他跟一群厉害的对冲基金打赌，说标普500指数基金10年后会赢。结果到2017年一看，指数基金赚了 7.1%， 而对冲基金才 2.2%。 他笑眯眯地说，看吧，简单躺赢多香。这就告诉我们，少折腾，多相信指数，呆萌也能胜大神。 Number 4， 留给家人的懒人秘籍。巴菲特连给自己老婆的钱都这么安排， 10% 买短期债券， 90% 买标普500指数基金。他说这一招超级简单，效果超好。呆萌才觉得巴菲特这简直是直接教我们怎么躺平致富呀。 Number 5， 别让华尔街抢走你的茶钱。他还吐槽那些花里胡哨的基金费用高得吓人。2005年他说，主动选股的最后钱都给华尔街了，自己啥也没剩。指数基金呢，费用低到 0.03%， 留给我们喝茶的钱就更多啦。那么今天的呆萌小课堂就到这儿啦。巴菲特告诉我们，投资不用太费脑，抱紧指数基金，喝着黄金茶，财富自然来。下一期呢，我们会聊一聊巴菲特组合，看看他留给家人的懒人投资法。喜欢的话，一定要记得点个小星星、收藏、关注啊！咱们下期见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呆萌财频道，也就是呆萌的 Time。这里是您的投资小茶馆，让我们一起喝上一杯黄金茶，呆萌躺平，一起慢慢变富。我们的频道主打经典的 ETF 组合投资，简单到可以长期抱着不动，就像懒懒的小猫咪一样，但是也能变成财富小富翁哦。今天是第2期，咱们继续来聊一聊投资的呆萌秘密。首先呢，
我们来看一看巴菲特组合能不能呆萌躺平呢？上一期我们聊了巴菲特爷爷给家人的懒人投资法，大家还记得吗？他2013年就说过，把10%的钱放进短期政府债券，剩下的90%呢投到低成本的标普500指数基金，最好是 Vanguard 家的那种。我相信这招长期效果超级棒。听起来是不是很呆萌？简单粗暴，还能躺着赚钱？但真的有这么轻松吗？今天咱们就上手试试看，看看这个巴菲特组合能不能让我们安心喝茶躺平致富。首先呢，我们的 ETF 选择主打一个简单粗暴挑大牌。呆萌财的小白们最怕复杂，所以咱们选 ETF 就得简单粗暴，标准就是规模大、流动性好、费率低。巴菲特组合用到的 ETF 我选了这2个，第一个呢就是 SPY， 也就是标普500指数 ETF， 占比 90%， 可以追踪美国500家顶尖公司，这些公司的规模超过4000亿美元，费率低到 0.0945%， 就跟坐大船一样稳。第二呢就是 SHY， 也就是短期政府债券 ETF， 占比 10%， 投资美国1到3年期的国债，规模约250亿美元，费率低到 0.15%， 是不是就像个小安全气垫呀？这俩都是 Vanguard 风格的低成本好货，巴菲特看了都得点头夸赞说，呆萌选得很不错。然后呢，我们来看一看回测，我们可以从30年数据见真章。小白从来不信空话，咱们直接上手回测。从1995年1月到2025年4月，整整30年，股市都经历了什么呢？2000年互联网泡沫破裂，2008年次贷危机，2020年又开始了新冠疫情，还有2025年的川普关税大战。这些大风大浪，巴菲特组合能够扛得住吗？那咱们就投1美元来试试看。然后呢，我们来看一下回测效果。回测效果肯定得用数字来说话。首先就是来看纯标普500，30年后1美元变成了21.07美元，总回报达到了 2007%， 年化回报 10.6%， 厉害吧？但是最大回撤是 -55.14%， 腰斩还多，吓得小白茶杯都掉了。然后再来看一看巴菲特组合，也就是90%的 SPY 加上10%的 SHY 的组合。在这个组合中呢，1美元变成了 17.97 美元，总回报率呢是 1697%， 年化回报率呢是 10.02%， 最大回撤呢是负 50.11%， 最长回撤时长42个月。看起来比纯标普少赚了点，但回撤少了 5%， 回撤时间呢也从91个月缩短了50个月左右。10%的短期债果然像个小护盾，稍稍稳了点，但是负 50% 还是腰斩了。呆萌小白会瑟瑟发抖吧？这也能叫躺平吗？那么难道我们的躺平梦呢就要破碎一半吗？巴菲特组合确实牛，年化 10.02%， 几乎追平标普500，波动还小了一点，但最大回撤负 50% 是什么鬼？股市一跌，账户腰斩，谁还能淡定喝茶呀？这种 90% 股票的配置风险还是极高，对我们这种想躺平的小白来说，心态得跟巴菲特爷爷一样硬核才行。看来单纯靠 10% 的短债还不够呆萌。那么怎么办呢？我们有一招可以来降低波动，那就是一个小妙招 Dirty 版。这个思路呢，就是可以多加一点债券，或者引入商品、现金这些不相关的资产。
然后第二个思路呢，就是可以加点期货管理产品。什么是 CTA 呢？就是纯趋势策略，专门在市场乱晃的时候赚钱，跟股票债券呢都不太大。那咱们来试一试加20%CTA 的效果，也就是 Dirty 版的巴菲特组合。那么它是由70%的 SPY 加上10%的 SHY 加上20%的 CTA， 就是这样的一个百分比的搭配的组合。它的总回报率呢是1670%，年化率呢是9.96%，最大回撤是-31.9%。原版巴菲特组合呢，总回报率呢是1697%，年化回报率呢是10.02%，最大回撤呢是-50.11%。看起来回报差不多，但最大回撤少了18%，从腰斩变成只跌1/3，这不香吗？小白扛-32%，总比-50%轻松吧？而且呢，这里呢，大家也可以看一下这张1995年到今年4月份期间 Dirty 版巴菲特组合与原版巴菲特组合的数据对比图，这个对比是非常清晰明了啊。所以呢，呆萌财就果断选择 Dirty 版，毕竟最大回撤是财富杀手，少亏点才能安心喝茶。所以呢，我们的躺平之路还得继续接着努力。今天的测试呢，就告诉我们，巴菲特组合很强，30年回报不输标普500%，10%的短债也确实降了点波动，但是-50%的回撤还是不够呆萌，加了 CTA 的 Dirty 版更友好，回撤低到-32%，躺平感会很强。下一期呢，咱们来聊一聊股债的6:4配置，看看能不能再稳一点，继续我们的呆萌财富路。喜欢的话，请记得点赞、分享、订阅啊！咱们下期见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呆萌财频道，我是你们大家的投资小助手，专为呆萌小白打造简单透明的投资攻略。前2期呢，我们聊了巴菲特的投资组合，发现加入10%的债券能够稍微的稳住波动，但是想真正的躺平还不够。那么今天呢，我们就来聊一聊经典的60:40股债组合，看看它能不能够让我们安心的登上财富自由的高峰。那么什么是60:40的组合呢？简单的说，就是60%的股票追求成长，40%的债券提供稳定性和收益。这是一个经典的策略，能够平衡风险与回报，特别适合想睡好觉的投资者。它的理论基础呢，来自哈里·马克维茨，现代投资组合理论之父。1952年呢，他发表了 Portfolio Selection，奠定了 Modern Portfolio Theory， 也就是 MPT 的现代投资组合理论基础。1990年，他还拿下了诺贝尔经济学奖。而先锋集团的创始人约翰·伯格尔让这套策略呢走进了千家万户。他在 Common Sense Investing 中说，简单投资才是王道。伯格尔因此被誉为指数投资之父。这是不是懒人的福利呢？直接买 Vanguard Star Fund， 最低$1000起投，基本就是60:40的配置。但是别着急，呆萌财有更 dirty 的秘密武器，是降低波动的神招，继续看下去绝对有惊喜。那么呆萌财的选股原则呢，就是简单、规模大、流动性好、费率低。我们用2只先锋 ETF 打造60:40的组合。首先呢，来看一看 VTI 追踪美国股市全市场，涵盖大中小盘公司，超级多元化。那么 BND 投资美国投资级债券，兼顾政府债和企业债，稳如泰山。2只 ETF 规模巨大，
费率呢却仅仅只有 0.03%， 几乎是市场最低，省下的钱都能够多吃几顿火锅了。为什么选 ETF 呢？因为交易方便，成本低，还能随时调整。呆萌小白们不需要盯盘，配置好就能躺着数钱。理论听起来确实很棒，实际的效果如何呢？呆萌才不信嘴炮，让我们直接来回测30年数据，从1995年到2025年4月，穿越了2000年的科技泡沫，2008年的次贷危机，2020年的新冠疫情，甚至2025年的川普关税冲击。还是投资$1 ，30年后呢，60比40的组合变成$11.61，翻了10.61倍。年化回报呢是 8.44%， 比 SP500 的10.6% 低了一点，但最大回撤从负 55.14% 降到了负 33.94%， 回撤时长呢也从91个月砍到了36个月。这意味着什么呢？意味着我们可以睡得更香，心跳更稳。虽然收益略微低了一点点，但是风险小了太多。30年10倍，够不够躺平呢？您说了算。60比40已经很稳了，但呆萌才追求极致躺平。上一期呢，我们用巴菲特组合加管理期货，也就是 CTA 来降波动。这一期呢，试一试60比40的组合，再加上 20% 的 CTA。 那么 CTA 是什么呢？简单来说，它就是趋势追踪策略，牛市做空，熊市做多，像冲浪高手专抓市场大浪。我们用 50% VTI， 30% 的 BND， 20% 的 CTA 来重新配置组合。同样呢，我们这里有详细的数据图表来支撑。看一下这个炸裂的效果吧。Dirty 版30年回报 11.84 倍，年化 8.8%， 比原版高 0.36%， 最大回撤呢直接砍到负 20.33%。 2000年科技泡沫稳住，2008年的次贷危机扛住，这波优化波动低到小白都能笑醒。为什么这么厉害呢？因为 CTA 跟股票债券的相关性低，市场跌它可能涨，完美对冲。所以呢，这样看来60比40的组合简单又靠谱。30年10倍回报，波动可控。Dirty 版加上 20% 的 CTA， 年化 8.8%， 最大回撤仅负 20.33%， 堪称躺平神器。但我们还能更机智吗？当然可以。下期呢，我们要来聊一聊哈里布朗的永久组合，加入商品现金，打造呆萌财的终极推荐之一。这就是能够抗通胀、抗崩盘的硬核配置，千万别错过哦。我们呆萌财的全公开就是 VTI、BND、DBMF， 自己动手配，财富自由 so easy。 喜欢的话请记得点赞、分享、订阅，您的支持是我们更新的动力。欢迎来到呆萌财频道，我是你们的美股投资小助手。如果您也想通过投资 ETF 来实现财富自由、安心躺平，那您就来对地方了。前几期呢，我们聊了聊巴菲特投资组合，还有经典的60比40组合。我们发现股票比例越高呢，波动也就越大。那么有没有一种组合能够长期稳健收益，波动又低呢？今天我们就来聊一聊我心中的终极 ETF 组合之一——哈里布朗的永久组合。所以本期亮点有3个。第一呢，就是哈里布朗的传奇投资故事，他精准预测了黄金暴涨。第二呢，就是永久组合的资产配置逻辑。
能够应对任何经济环境。第三呢，就是 ETF 代码公开，也就是 VTI 加上 TLF 加上 GLD 加上 BIL， 自己动手配。首先就让我们来回顾一下哈利·布朗的传奇人生。他是美国著名的投资作家、自由主义政治家，也是经济评论员。他不仅出版了畅销书，还曾经2次代表自由党参选总统。虽然票数只有 0.9%， 但他的投资眼光绝对是一流的。早在1970年的时候呢，他就预见到布伦顿森林体系即将瓦解，美元将和黄金脱钩。他在 How You Can Profit from the Coming Devaluation 这本书中提出，央行将大印钞票，黄金价格必然暴涨。果不其然，在1971年美元脱钩黄金后，黄金价格从35美元一盎司飙升到1980年的800多美元，而他也凭借这一波精准压注一举成名，收益爆棚。但是呢，好景不长，80年代初美联储大幅加息，黄金泡沫也就破灭了。这个时候呢，哈里·布朗意识到压注单一资产风险太大，必须设计一个能够穿越周期的稳健投资组合。于是他提出了永久组合策略，目的呢就是让资产在任何经济环境下都能够稳中求胜。所以呢，这就必须提到永久组合的核心配置。所谓永久组合，它的精髓就是经济无论怎么变，总有资产表现良好。所以哈里·布朗就建议将资金平均分配到4类资产，各占 25%。 第一类呢就是股票，这一类代表经济增长阶段。第二类呢就是长期国债，这一类用来对抗衰退和通缩。第三类呢就是黄金，这一类对抗通胀和地缘不确定性。第四类就是短期国债、现金，这一类提供流动性，是稳定的组合。这样的配置呢，就不需要依靠预测市场，而是用分散来应对一切的不确定性。所以配置就是25%的 VTI 加上25%的 GLD， 再加上25%的 TLF， 加上25%的 BIL。 那么回测表现如何呢？我们就来看一看，从1968年到2025年，整整58年期间，这一套组合的年化收益达到了 8.33%， 而最大回撤仅 19.67%。 相比于全仓股票来说，这种波动控制得相当稳。它的优势呢，不是每年都赚最多，而是从不让你亏惨，能够安心持有，并且会拥有长期复利。所以说，哈里·布朗的永久组合就像投资界的定海神针。对于投资小白来说，它是睡得着觉的投资方式，而对于长期主义者来说，它是财富保值增值的利器。别忘了 ETF 代码我已经给你们打包好了，就是 25% 的 VTI 加上 25% 的 GLD 加上 25% 的 TLF 再加上 25% 的 BIL， 复制粘贴，自己动手配，财富自由 so easy。 下一期呢，我们将带来永久组合的详细回测与优化思路。如果您想进一步探索低波动稳收益的投资策略，千万不要错过。也欢迎留言告诉我，您觉得这4种资产中哪一种您最想多配一点？我们评论区见。喜欢本期内容的话，别忘了点赞、订阅、分享啊！您的支持是我们持续更新的最大动力。欢迎来到呆萌财频道，我是你们的美股投资小助手。那么投资美股的终极秘诀是什么呢？当然是配置一个靠谱的 ETF 组合，实现真正的躺平赚钱。在上一期中呢，
我们聊到了著名的哈利布朗永久组合，并做了从1968年到2025年的超长线回测，结果怎么样呢？我们再来看一下，如果您在1968年投资1美元，那么到2025年它已经增长到了95.77美元，总回报达到了94.77倍，年化收益率高达 8.33%， 最大回撤却仅为 19.67%。 是不是觉得超级神奇？这就是长期复利的力量。难怪爱因斯坦说复利是世界第8大奇迹。所以投资不需要天天盯盘，一个简单的稳健的组合也能让您在市场中收获属于自己的幸福。我们就来看一下哈利布朗永久组合的长期回测吧。上一期呢，我们从1968年回测到2025年，收益惊人。但您可能会问，这是不是时间段选得太巧了呢？有没有幸存者偏差的嫌疑呢？那么今天我们就更加深入一些来探讨，让我们来做2组更长时间的回测，还是投资1美元，看看哈利布朗永久组合的真实表现。我们从图表中呢就可以看到，不管您从什么时候开始，哈利布朗的策略长期来看都相当稳健，而且波动远远小于股市。在图表中我们可以看到，154年回测的年化回报是 5.85%， 最大回撤发生在1932年，恢复时长是46个月。58年的年化回报是 8.33%， 最大回撤发生在1980年。30年的年化回报是 7.14%， 最大回撤发生在2022年。然后呢，我们再来看一下最大回撤的比较分析，看看在美股历史上最恐怖的几个时期里呢，这个组合的表现是怎么样呢？我们还是来看图表，图表可以清晰地反映出它们的表现。从图表中呢，我们可以看出永久组合的最大回撤远低于标普500在历史危机中的惨烈跌幅。我们就详细来看一下永久组合是如何化险为夷的。比如在1930年到1932年的大萧条时期，经济崩溃，标普创造了历史上最大跌幅，达到了 83%， 而哈利布朗永久组合的回撤是 30.61%， 远低于标普500的跌幅。在2008年金融危机时，标普创造了第2大跌幅，达到了 56.8%， 而哈利布朗永久组合的回撤才是 14.42%。 然后呢，在1973年的石油危机阶段呢，标普跌幅也达到了 48.2%， 而哈利布朗永久组合的回撤仅为 11.38%。而且在图表中我们也可以清晰地看到，在其他很多阶段，比如互联网泡沫时期、新冠疫情时期以及高通胀、地缘与政治冲突时期，标普跌幅也都远远高于哈利布朗组合。所以呢，哈利布朗永久组合经过长周期的回测，证明了其长期有效性。它适合寻求稳定增长且能够承受适度波动的投资者。各国长期投资者也广泛采用此组合作为长期的投资组合选择。接下来让我们来看一看还有没有什么可以进一步降低波动的策略。虽然呢，哈利布朗组合已经相当的稳健，但是还有没有可能再优化一些呢？我们在前几期讲过引入管理期货来降低波动，于是我们可以尝试一个新组合，也就是 VTI、GLD、TLT、
SBIL、CTA 这些各占20%。这个版本的永久组合呢，可以使得最大回撤降低到9.66%，而年化回报上升到7.48%。CTA 在黑天鹅时期表现优异，这再次证明了适度分散是提升躺平体验的关键。那么在这2期视频中呢，我们深入分析了哈里布朗的永久组合。这个组合波动小，持有简单，回报稳定，确实是投资界的躺平神器。然后4个资产类别分别是股票、黄金、长期国债、短期国债，各自占有25%的配置，自己动手配置完全没有难度。如果你想更呆萌一些，不想动手操作，还可以考虑一支美股老牌基金。它成立于1982年，管理资产规模达到了29.7亿美元，最小投资额是2500美元，而费用率呢大约为0.8%， 10年的年化回报是8.18%。当然，我们也会在评论区或者视频简介中呢公开 ETF 代码，让你轻松自己动手配置，实现财富自由 So easy。 喜欢本期内容的话，别忘了点赞、订阅、分享啊！您的支持是我们持续更新的最大动力。